为什么皇帝身边养奸臣，老板身边养小人呢？你想不明白这句话，你就永远不可能当老板。各位，你想想，是君子能干的事儿多，还是小人能干的事儿多呢？那些背后的脏事儿、烂事儿，没有小人你搞得定吗？纪晓岚是个君子吧，和珅是个小人吧，那随便跟你说一件事儿，你就知道为什么乾隆爷当年这么宠幸和珅了。话说乾隆当政，全国饥荒，连饭都吃不上，朝廷的往下拨款，在市州救济灾民。各位，你知道和珅有多缺德吗？往赈灾的粥里掺沙子。这事儿暴露之后呢，满朝文武是骂声一片，但是万千灾民却对和珅是感恩戴德。那为什么和珅缺了这么大的德，灾民还要感激他？因为和珅说的一句话，和珅说，能喝下这掺沙子粥的人，那才是真灾民。因为灾民要的是保命，而不是享受，而摔碗离开的那群人，全是滥竽充数抢灾民饭吃的人。看懂了吗？各位，这种事儿呢，纪晓岚干得来吗？没有雷霆手段，你和我谈什么菩萨心肠？属于这个社会的真相，只要你活在这个世界上，那每天都会经历无数场的博弈。不管你想不想跟别人斗争，那斗争都会走进你的生活。但是现实是残酷的，如果你一点手段都没有，那么你只能任人宰割。心机不是害人的利器，是防人的手段，用人的智慧。只要你把打牌啊、喝酒啊、追剧、打游戏的时间拿出十分之一来，多看看我的视频，那么你将会超越身边99%的人。